面向头卡，阮人趴伫头卡。这个精彩一百的踩是用都跟二法，还有剑商把大家踩在地上的踩哦。反对强盗都跟，反对强盗都跟，还我居住正义，还我居住正义，我要居住尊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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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把你的手举牌举到胸前。原本都市更新讲的是说要改进公共环，我们的住宅环境，然后改进我们的环境品质，而且能够在促进公共利益的前提底下进行的。但是我们现在看到什么？现在都市更新到处都是圈地，到处都是重建大楼式的都市更新。哦，本来都市更新应该是要来带来这个城市的一个面对未来，跟世界竞争的一种可能性。可是看起来这几年政府把都市更新已经弄成人权的问题，这里面竟然需要来动用警察权，动用警察权来驱离我们把它称为钉子户的这些住户。为什么我们有个法令，可以说多数人可以来决定这些人应该要搬家？我们家本来也不是地主啊，那好不容易成为地主以后，那都市更新让我们在家里看电视睡觉，在一个很无辜的情况下就变成划定更新地区。那从划定更新地区以后就产生了一个人生一个很大的变化，因为我们的生活就完全被建商所掌控了。马林九哦，中东好龙斌领导大家哦，就写一个关的来跟红都做一个公道。我哦天气就不爱下去啊，伊强共阮偷位落去，种种拢无互阮同意。实在这都市更新是足可恶的啦，这都市更新哦爱改啦，咱必须才会快活。这个都市更新的机会将要成为另外一种另外一种力量它将要把这个城市的一些人民大家的记忆它的文化经验给抹灭掉。能负担得起以后都是高楼大厦的房租吗？那我想要做一个小小生意，我们街头、我们的街角很多的商店、我们的骑楼的文化通通会消失。我想这个大概是各大家所不愿意乐见的。所以在这个建国一百年的这个摄影展里面，我们希望有一个很正面的那个政府应该有一个很正面的政策，就是把这个都市更新要纳入住宅政策，而不是把它当作产业计划去做。我没有跨出校园参加这个活动的话，我可能不会觉得说，我买不起市区的房子，租不起市区的房子，这个是一个大的问题。然后，如果我没有参与协会的活动的话，我可能也不会觉得说，我以后花辛苦花20年买一个市区的小套房，这个小愿望是有问题的。如果我没有亲身到现场，然后跟都市更新的住户接触的话，我也不会发现原来政府建商口中的开发、都市更新，还有市区美化，这其实只是图利少数的人。但是也只有我们从个人的利益看到集体的利益，这才有可能发现更全面的发现都市更新它真正影响跟破坏的居民跟人民人们是有多么的广泛跟普遍的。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之下，我们。